我们常说，看事情不能只看表面，这话人人都会讲，但真正做到的却不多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多数人一辈子都在潼关，看了等于没看，去了等于没去。易经观卦的初六爻辞说：潼关小人无咎，君子令。这句话乍听简单，细想却令人汗颜。什么叫潼关？不是说小孩子才这样，而是指那种只知其然不知其所以然的观察方式。就像小孩子参加祭典，穿戴整齐，帽子也戴了，可他对礼仪一无所知，也不是真心想去，不过是被大人牵着走个过场。这样的人就算站在祭坛前，也跟没来一样，因为他看不出名堂。我们现代人何尝不是如此？到了纽约港口，远远望见自由女神像，就赶紧拍照。回去逢人便说：我看过自由女神了。可你问他，这尊像是谁送的？为何放在自由岛上？象征什么意义？10个人里9个答不上来。这不是潼关又是什么？我们受实用主义影响太深，总觉得时间宝贵，要多看几个地方，结果每个地方都只是匆匆一瞥，走马观花。更糟的是，旅游变成任务，要买礼物，要打卡，要发照片，唯独忘了观的本意是用心体会。于是旅游成了到此一游，参观成了照相留念。看山不是山，看水不是水，只看能不能发朋友圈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很多人带着孩子到处跑，以为从小见世面是好事。可你问孩子，你去过哪里？他摇头。再问，孔子庙里有什么？他还是摇头。那不是白去一趟吗？大人图省门票，觉得不看白不看，却忘了孩子的心智尚未成熟，没有引导的观看，只会让他养成敷衍的习惯。这哪里是长见识，分明是在培养潼关的惯性。有人或许会问，老子不是说要复归于婴儿吗？那不就是回到童真状态？这话没错，但很多人误解了，老子讲的婴儿不是无知无识的孩童，而是历经世事之后仍能保持柔软、开放、无成见的心境。一个人若从小到大都天真幼稚，那是老天真，令人惋惜。但若他饱读诗书，阅历丰富，还能像婴儿一样不执着、不僵化，那才是大智慧。婴儿可爱，是因为他本该如此。大人若还像婴儿一样懵懂，那就是失职。君子讲的话要有内容，做的事要有分寸。若也限于潼关，自然会令后悔、遗憾，因为浪费了本可深究的机缘。其实，《易经》对小人并无贬义，只是指普通人。初六小象说：潼关小人道也。意思是对谋生都来不及的人来说，能凑个热闹、图个形式已经不错了，何必苛求他领悟深层道理？我们应当尊重每个人的生存之道。但君子不同，君子志在明道，若也满足于表面，那就辜负了所学所修。我常坐车外出，司机抱怨塞车，我从不附和，不是冷漠，而是知道抱怨无益，只会助长负面情绪。若他问我别的地方也这样吗？我就知道他开始思考了。若再问，那该怎么办？恭喜，他已经跳出潼关了。所以观卦第一爻给我们的提醒是，看任何事都要问为什么，不能只满足于看到了，而要追问为何如此。唯有如此，才能从潼关的迷雾中走出来，真正踏上观察之道。这一步看似简单，却是最难的起点，因为打破习惯需要自觉，而自觉往往始于一次真诚的质问。很多人以为只要不在潼关就能看清真相，其实不然。观卦的第二爻6-2告诉我们另一种陷阱：窥观利女贞。什么叫窥观？就是从门缝里偷看。你或许觉得奇怪，
偷看怎么会利女贞？这难道不是贬义吗？其实这里讲的不是行为对错，而是处境与角色的差异。在过去家里来了客人，我们通常会对儿子说，出来见见张伯伯，但对女儿往往让她留在房里，最多透过门缝悄悄看一眼。这不是重男轻女，而是出于保护。若贸然让女儿出来见陌生男子，容易惹人误会，以为有意提亲，反而害她名声受损。所以女孩子窥观是合乎礼合乎情的，故曰利女贞。但62的小象紧接着说，窥观女贞亦可丑也。这个丑不是骂人，而是说如果男人也这样从门缝偷看，那就羞耻了。因为男人本该光明正大，若也躲躲藏藏，便是失其刚正之德。可窥观的深意不止于男女之别，更在于它揭示了一种普遍的观察误区，以偏概全。从门缝看出去，只能看到人的一小部分，却据此判断整个人，这不就是偏见吗？有人说这个人太胖，肯定懒惰；有人说这种衣服土气，我一辈子不穿，这都是窥观。你没尝过那道菜，就说不好吃；没读过那本书，就说没价值；没了解那个人，就说不可靠。这种先入为主的判断，看似果断，实则封闭了自己成长的可能。真正的观察，要打开门，走出去，面对面的看，用心的听。不是所有事都要接受，但至少要先理解。比如一件衣服，你可以试穿一下，再决定是否适合自己。一道菜可以尝一口，再判断是否合口味。这不是妥协，而是尊重事实。能这样做的人，才真正摆脱了窥观的局限。我常讲，嫁女儿和娶媳妇的心情完全不同。嫁女儿是把心头肉交出去，千般不舍；娶媳妇是迎新人进门，满怀期待。这种差异，只有过来人才懂。而观卦界男女观看方式的不同，其实在提醒我们，观察要因人因时因位而异，不能强求所有人都用同一种方式去看世界，但也不能以此为借口固守狭隘视角。窥观之所以危险，是因为它让人误以为自己已经看到了，其实你看到的只是你想看的，或是你能看到的那一角。真正的观要全面，要深入，要放下成见。哪怕你暂时只能窥，也要意识到这只是起点，不是终点。唯有如此，才能从门缝走向大门，从偏见走向理解。当我们终于走出同观的懵懂，又摆脱了窥观的偏狭，以为可以看清全局了，观卦却在第3爻63给我们设下一道更微妙的关卡：观我身，进退。这句话看似平淡，实则重若千钧。此时我们已靠近95之位，看得比从前清楚，也用心了。但正因为如此，反而容易陷入另一种执着，以为既然看得清，就该一路向前，不能退。可易经告诉我们，观的目的不是为了看更多，而是为了择其当。63处在下卦之中，上卦之时，正是进退未定的临界点。古人说山多凶，就是因为这个位置最容易得意忘形。你辛苦走到这里，眼看就要接近核心，自然舍不得退。但若只知进不知退，一旦形势有变，便可能进退失据，自陷险境。观卦的整体卦象其实暗含艮卦艮为山，山足直。什么叫直？不是停止不动，而是知所当至。就像古文观止这4个字，意思是古人文章之美，至此已极，不必再求更多。这不是封闭，而是对精华的确认与尊重。同样，我们观察世界，也不是要把所有东西都收进眼里，而是要懂得取舍。
值得深究的就用心体察，浮光掠影的就让它过去。若事事都想抓住，反而什么都抓不住。我常举一个例子，有人出到外地游历，见什么都新鲜，相机拍个不停。可若他去了上百次，还只是机械的按快门，那就不是在看，而是在逃避看。因为真正的观察要用眼睛，更要用心。有些景象相机拍不下来，只有用心才能记住；有些道理言语说不清，只有静观才能领悟。所以观我身进退的深意，是教我们在看清之后反问自己，我该继续深入，还是就此止步？该参与其中，还是保持距离？小象说，观我身进退，谓失道也。意思是只要进退合乎道，就不算偏离正途。关键不在进或退，而在是否合道。有些人怕退，觉得退就是失败；有些人贪进，以为进就是成功。其实进退皆是手段，不是目的。真正的君子不为位置所困，不为民生所累，只问此事是否当为，此路是否当行。所以走到63这一步，最要紧的不是看得更远，而是想得更深。你要观的不再是外面的世界，而是自己的身、自己的处境、能力、时机与心智。唯有如此，才能在纷繁万象中做出不悔的选择。这一步若走稳了，才能真正进入观卦的上层境界。若走偏了，即便离95再近，也不过是站在悬崖边上看似高处，实则为殆。走到64这一爻，我们离95已经很近了，几乎可以感受到那股光明正大的气息。64的爻辞说，观国之光，利用宾于王。这里的王指的就是95。很多人会问，既然看得见95，为何不说观王之光，而要说观国之光？这正是易经的深意所在。一个真正有德行的君王，他的光辉不会只照在自己身上，而是透过制度、教化、仁政普照整个国家，化为国之光。如果95只顾彰显个人权威，那他的光是短暂的，百姓不会真心拥戴。唯有当他把德行转化为民生的安定、文化的昌明、社会的和谐，这光才叫国之光，才值得人去仰望、去追随。64的位置就像是朝廷中的贤臣，或是社会中的有识之士。他不再只是被动的看，而是主动的观国之光，看这个国家是否礼乐有序，百姓是否安居乐业，风气是否醇厚朴实。他看到的不是某个人的荣耀，而是一个整体的气象。正因为如此，他才能利用宾与王，被君王尊为上宾，受邀共商国事。这里说的宾，不是普通客人，而是以礼相待、以诚相交的贵宾。95之所以礼遇64，不是因为64会奉承，而是因为他看得准、说得重、行得正。他观国之光，不是为了炫耀自己的见识，而是为了贡献自己的智慧。这种观已经从看升华为参与，从理解转化为共建。我们今天也一样，一个人若能在组织中、在社会里看到整体的光明面，并愿意为之出力，而不是只盯着领导的脸色或个人的得失，那他就处在64之位。他不争权，却得信任；不邀功，却受尊重。小象说，观国之光，上宾也。这个上就是推崇礼敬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样的人心中有国，眼中有道，不为私利所动，故能成为真正的宾。值得注意的是，64虽进95，却始终守着臣道，不越位，不僭越。他观的是国之光，不是我之功；他助的是王之治，不是己之民。这种分寸感，正是观卦教给我们的高层智慧。越接近核心，越要谦退，
越看得清楚，越要谨慎，因为此时你的一言一行都可能影响大局。所以走到这一步，观察不再是个人修养的问题，而是责任与担当的开始。你看到的光，若只照亮自己，那还是小光；唯有让它照亮更多人，才是大官在上。而这正是通往95之道的必经之阶。到了95这一爻，已是官卦的核心，万民所养，光辉所聚。爻辞说：官我身，君子无咎。乍看之下，似乎与63的官我身重复，其实大不相同。63官级是为了决定进退，95官级却是为了反省德行。因为95不是普通官者，而是被官者，天下人都在看他如何行事，如何施政，如何立身。一个真正的君子，身居高位却不自满，他知道众人仰望的不是他的权位，而是他所代表的道，所以他必须时时观我身，反观自己的言行是否合乎天理，是否顺应民心。小象说得更清楚：观我身，观民也。意思是95之所以要观己，是因为他通过观察百姓的生活来检验自己。若民间礼让成风，说明教化得力；若市井怨声载道，便是政令有失。民情如镜，照出为政之得失。很多人以为当领导就是发号施令，其实不然。真正的领导是把自己活成一面镜子，让百姓从中看到善恶是非，也是把自己当成一块土地，让万物在其上自然生长。95若只顾展示自己的英明，而不去看百姓是否真的受益，那他的光就是虚的，迟早会暗淡。唯有当他把百姓的安乐当作自己的成就，把风俗的醇厚当作自己的荣耀，才能真正做到君子无咎。无咎不是没有过错，而是有过能改，有偏能正。天下没有完人，但有不断自省的人。95之尊，最怕的不是外敌，而是内壁。身边全是阿谀奉承之人，听不到真话，看不到实情。所以贤明的君王一定会主动观民，巡视乡里，听童谣，察婚丧，问疾苦。他不是为了作秀，而是为了校准自己的方向。因为天道无言，民意即天意。我常讲，一个人站得越高，越要低头看地，因为高处风大，容易迷失，唯有脚踏实地，才能稳住心神。95虽在上位，却不能脱离下情。他的观不是俯视，而是回视，回视自己的初心，回视百姓的需要，回视天道的指引。这样的观才能让光辉持久，让天下归心。所以95这一爻告诉我们，真正的领导力不在掌控，而在感召；不在命令，而在示范。当你能让百姓自动以你为榜样，自动调整自己的行为，那才是官的最高境界。此时你不必说什么天下已之所从，你不必做什么风气自然向善，这才是君子无咎的真意。到了上9，已是官卦的最后一爻，阳爻居己位，看似高高在上，实则孤悬无依。爻辞说：观其身，君子无咎。注意，这里不是观我身，而是观其身。其指的是95。为什么上9不去观自己，反而要去观95？因为它的位置太特殊了，它不能再发光，否则就是与95争辉，它也不能退隐。因为一旦95有失，整个官道就可能崩塌。上9的角色像是太师、元老，或是退居幕后的智者，他不再直接执政，却肩负着护持道统的重任。他观95，不是为了挑剔，而是为了扶持；不是为了取代，而是为了补位。他知道，若95德行有亏，施政有偏，而无人提醒，无人匡正，
那整个国家就会偏离正道。所以他必须时刻保持警觉，观察95的表现是否合乎天理，顺乎民心。小象说：观其身，自谓平也。这个自谓平，不是心怀不满，而是内心不安。上9清楚，官道能否延续，不仅靠95一人，也靠他这一关能否守住。若他安逸自足，以为事不关己，一旦95失位，他将独木难支，众目所视，高处不胜寒。所以他不能松懈，不能沉默，更不能袖手旁观。这种观是忧患之观，是责任之观，是传承之观。它不同于初6的懵懂，62的偏狭，63的抉择，64的参与，95的自省，上9的观，是站在终点回望全程，确保整条官道不中断，不扭曲。它像一根最后的支柱，平时不显，为时必现。我们生活中也有这样的角色，家族中的长辈，单位里的老前辈，学问上的师尊。他们或许不再站在台前，但只要道有为带，他们就会挺身而出。他们的官不是为了名，不是为了利，而是为了道能传下去。这种担当正是上9君子无咎的根基。无咎是因为他始终以道为念，以天下为心。所以官卦走到最后并不是结束，而是一种更深的开始。上9观95，95观万民，万民观天地，天地观大道。观来观去，最终观的不是别人，而是自己是否还在道上。若人人都能在自己的位置上尽一份官的责任，小人守其分，君子求其身，君王修其德，元老护其道，那官卦所象征的光明就能长存不息。我们回过头来看官卦6爻，其实讲的是一个人从懵懂到清明的全过程。初6同官是看而不知，62窥官是看而不全，63观我身，开始思量进退，64观国之光，懂得融入大局，95观我身，以民情反观己德，上9观其身，以忧患护持道统。这6步不只是易经的爻辞，更是人生的6重境界。可惜的是，很多人读易经只求趋吉避凶，算一卦问会不会发财，会不会倒霉。这其实也是一种同观，因为易经的根本不在预测祸福，而在教人如何做人做事。趋吉避凶是小道，慎始善终才是大道。就算你次次躲过凶险，却从未真正活明白，那又有什么意义？真正的善终不是寿终正寝，而是心无遗憾，道无亏欠。我曾在纽约一家古董店看见一位日本人看一件中国瓷器，他先请求店主取出，然后从口袋拿出一副干净的白手套戴上，再跪坐在地毯上，双手恭敬地捧起古董，细细端详。旁人或许以为他怕摔坏赔不起，但我看到的是他对器物的敬意，对文化的尊重。那一刻，我忽然明白什么叫大观在上。真正的观是心与物通，是人与道合。他看的不是一件旧物，而是一段历史，一种精神，一份传承。所以观卦教我们的从来不是怎么看世界，而是如何让自己的观看成为世界的一部分。你若敷衍，世界就模糊；你若偏执，世界就狭窄；你若自省，世界就清明；你若担当，世界就光明。观之始在眼，观之深在心，观之极在行。从今往后，看任何事都不要匆匆一眼就下结论，要一看再看三看。第一次看形式，第二次看内容，第三次看本质。更要放下自己的成见，像水一样，随方就圆，因物显形。唯有如此，
才能走出潼关的牢笼，避开窥关的陷阱，最终抵达观天下如观己的境界。